今天我们要揭开一个令人震惊的健康真相，台湾的癌症发生率居然是亚洲第一名，这听起来不可思议，但数据摆在眼前，让人不寒而栗。为什么和我们生活习惯、环境相近的邻国，例如日本、韩国，癌症率都比我们低？究竟是哪里出了问题？许多人第一反应会猜测，是不是空气污染特别严重，饮食爱吃烧烤油炸，还是槟榔文化害了我们？这些因素或许都有影响，但科学家和医生们发现了一个更隐秘却关键的线索，柴门一项我们以为能防癌却可能促癌的习惯，那就是国人滥用保健品的风气。我们的医疗团队曾对病人的健康资料进行深入研究，结果发现一个惊人的现象，当病人体内某项指标数值超过2000时，在接下来1年内罹患癌症的风险居然是一般人的3倍。这是个什么指标？不是胆固醇，不是血糖，而是一项营养素的浓度。更劲爆的是，平常医界很少明讲，但有种维生素如果摄取过量，竟然会让周边神经受损坏死，这比不吃还可怕。难道维他命吃多了也会中毒吗？难道我们苦心吞的营养丸反而变成慢性毒药？今天我们就跟随名医方时清的分析，深入探讨这5大关键营养素。吃对了，它们能让你精神饱满，强身防病，但吃错了，后果可能比不吃更惨重。首先，要破解台湾癌症率居高不下的谜团，我们得先看一看国人对健康管理的迷思。近年来，台湾的保健食品市场蓬勃发展，家家户户的餐桌上、办公室抽屉里常常摆满各式各样的维他命锭、营养补给品。据统计，疫情之后约有将近1半的人开始额外服用某种保健品。大家深信预防胜于治疗，与其生病吃药，不如平时多补点营养，听起来很有道理，对吧？但问题在于，我们补错了方向，有人根本不缺某种营养，却大把吃补充剂，甚至有人认为多多益善，每天高剂量灌维他命，仿佛吃糖豆一般。这种过犹不及的做法不但浪费钱，更可能对健康埋下隐患。台湾人在保健品上的花费与热情远超许多国家，我们吃的营养丸数量亚洲数1数2。然而令人讽刺的是，我们的癌症率也高居榜首，两者之间有没有可能存在某种关联？方医师和他的团队就在这样的质疑下开始抽丝剥茧。经过大量临床观察和科学研究，方医师总结出5大营养素，认为它们才是维持身体健康的关键支柱。如果这5项不足，身体就会亮红灯，但如果不分青红皂白的乱补一通，反而可能好心做坏事。到底是哪5大营养素呢？让我们一一来揭晓。同时记住一个原则，先检验后补充，有缺才补，没有缺就别乱吃。现在我们就从第1项营养素开始说起。第1项关键，维生素 D3。 大家或许听过维生素 D， 也就是阳光维他命，它其实不只是靠吃，人体可以自行合成维生素 D3。 当皮肤接受紫外线照射时，皮下的胆固醇会转化成维生素 D3。 然而现代人的生活方式让这条天然产线几乎停摆。试想一个上班族的一天，清晨出门赶车，太阳还没露脸，白天窝在室内对着电脑，日光灯下埋头苦干，黄昏下班时天色已暗，周末还嫌阳光毒辣不爱出门。我们越来越少晒太阳，再加上不少中年人因为胆固醇偏高而服用降胆固醇药物，俗称他汀类药物。这些药把胆固醇压得低低的，虽然对心血管有益，但却等于把维生素 D3 的原料给封死了。不晒太阳又缺原料，我们身体哪来的维生素 D3？ 结果就是现代人普遍维生素 D 不足。在台湾，估计有高达70%的人体内维生素 D 含量低于理想值，即使我们处在阳光充足的亚热带地区也是如此。长期缺乏维生素 D3 会怎样呢？首先，免疫力下降，很多人一到季节交替就感冒生病，可能不只是外在病毒强，而是内在防线弱。维生素 D3 参与免疫系统的调节，缺少它，免疫细胞就像没有带起武器，上战场难以抵抗外敌。其次，骨骼与肌肉退化，维生素 D 帮助钙质吸收， D3 不足的人就算喝牛奶补钙也留不住骨本，久而久之骨头变脆，肌肉无力。所以有些银发族整天待在家不晒太阳，结果
骨质疏松严重，腰酸背痛，也容易跌倒骨折。更有研究指出，维生素 D 缺乏可能与某些癌症风险较高有关，因为 D3 参与细胞生长分化，适当水平也许有助抑制异常细胞增生。听到这里，你也许会想，那我赶快去买维他命 D 来狂补一通。且慢，维生素 D 同样是补对剂量才有益，补过头一样出事。和一般水溶性的 B 群维生素不同，维生素 D 属于脂溶性，吃太多不会很快随尿液排出，而是堆积在体内。过量的维生素 D 会令血液里的钙浓度飙高，引发高钙血症。高钙会造成什么后果呢？肾脏首当其冲。很多人不知道，每当你吞下一颗维他命 D 胶囊，等同于让肾脏卖力工作，帮助把多余的钙质送进骨头。但补得过多时，钙在血管、肾脏沉积，可能造成肾结石，甚至肾脏钙化损伤。台湾肾脏病和洗肾率在世界名列前茅，成因很复杂，但胡乱补充高剂量维生素 D， 无疑也是对肾的潜在压力。此外，血管钙化也会增加心血管疾病风险，所以千万别以为维生素 D 越高越好。一些极端例子中，国外有人听信偏方天天超大剂量补 D， 结果出现恶心呕吐、肾功能衰退，被送进医院急救。这绝不是耸人听闻。正确的做法是透过抽血检验 25OH 维生素 D3 的水平，看看自己是严重缺乏、不足还是正常。若真的不足，再按照医师建议剂量补充至适中范围。一旦达标，就维持日常饮食和适度晒太阳来稳定它。不晒太阳的上班族，如果又在吃降胆固醇药，一定要特别留意 D3 不足的问题，可以定期追踪血液浓度。在没有缺乏的前提下狂吞维生素 D 是没有额外好处的，反而可能带来麻烦。综合来说，维生素 D3 就像人体的阳光开关，打开了，阳光普照，内分泌和免疫机能运作良好，关上了，身体很多系统都会运转失灵。但开关也不是压到底就越亮，过犹不及，只会烧坏电路。找回适当的阳光，这是健康的第一步。接下来让我们看看第二和第三项营养素，它们常常一同扮演着人体造血的要角，缺一不可，那就是叶酸、维生素 B9 和铁。如果你经常感到疲倦乏力、脸色苍白，甚至稍微动一动就心跳加速、喘不过气，同时还反复出现口腔溃疡或舌头发炎红肿，那么很可能贫血正在找上你。而贫血最典型的营养原因就是缺铁或缺叶酸。我们先说叶酸，叶酸是维生素 B 家族的一员，又称维他命 B9， 对红血球的合成至关重要。缺少叶酸时，骨髓无法制造出正常大小的红血球，会产生一种巨球性贫血。红血球又大又脆弱，携带氧气的效率却低下，导致身体组织缺氧，你自然觉得头昏疲倦。另外，叶酸参与 DNA 的合成和修复，当细胞分裂旺盛的组织，例如口腔黏膜、肠胃道内壁缺乏叶酸时，就容易出问题。口腔溃疡就是叶酸缺乏的一个常见信号，舌头可能会肿痛发红，甚至味觉改变。怀孕的女性若叶酸不足，还会增加胎儿神经管缺陷的风险。因此，孕妇几乎都被叮嘱要补充叶酸。总的来说，叶酸就像细胞复制过程中的润滑剂，缺了它，各种高速增殖的细胞都运作不顺。但叶酸这东西人体自己造不出来，必须从食物中获取。深绿色叶菜、豆类、肝脏等都是叶酸来源。可惜现代人蔬菜摄取常不足，每天3餐外食很难吃到足量的绿叶菜，因此不少人其实处在叶酸偏低的状态。尤其是上班压力族群，常喊累、注意力不集中、嘴巴破，可能并非熬夜所致，而是轻度叶酸缺乏在作怪。再说铁是血红蛋白的核心成分，负责携带氧气。如果说叶酸是造血润滑剂，那铁就是造血的原材料之一。缺铁性贫血是全世界最普遍的贫血类型，特别好发于女性。女生每月生理期失血，再加上饮食上爱漂亮、节食或偏食，很容易缺铁。怀孕哺乳更是铁的大量消耗期。如果铁不够，红血球就无法装载足够的血红素，结果一样是孕养不足。
人容易疲累、脸色差。此外，缺铁还有一些独特的迹象，比如指甲容易断裂、变薄呈现凹槽形、头发干燥易掉，甚至有人会出现怪异的癖好，想吃冰块、土或纸张，称为异食癖，这都是身体在喊缺货。许多年轻女性平常手脚冰冷、头昏，常以为是体质虚，其实检查一下铁质就知道问题所在。一颗小小的铁剂往往能让他们脸色红润、生龙活虎起来。叶酸和铁这对组合对于50岁以下的族群尤其重要，因为这些年龄的人仍有比较多细胞生长和新陈代谢需求。当然，中老年人也不能忽视他们。很多中老年男性一辈子大鱼大肉不缺铁，但如果有天体检报告显示铁蛋白 ferritin 偏低，就要小心是不是身体某处在慢性失血，例如肠胃溃疡或肿瘤。因为成年男性正常情况下不太会缺铁，缺铁往往是隐疾的信号。反过来说，中老年人更常见的问题其实是铁过量累积。我们的身体没有主动排出铁的机制，多余的铁会储存在肝脏、脾脏等处，以铁蛋白的形式累积，1-2年看不出问题，但常年下来，高铁环境会产生过多的自由基，对身体造成氧化伤害。就像铁会生锈，人体的组织被铁过度浸润，也会生锈发炎。肝硬化、心脏病，甚至某些癌症都和体内铁负荷过重有关性。遗传性的血色病患者因为铁代谢异常积累，若不定期放血减铁，常在中年就罹患肝癌或心衰竭。所以铁并非补越多越好，在没有缺乏时刻意大量补铁其实很危险。有些男性朋友喜欢天天喝所谓养生补血的当归铁剂酒，其实是在自找麻烦。补铁需谨慎，最好透过抽血检验血清铁蛋白和血红素水平，看是否真的缺铁性贫血。如果是，才在医师指导下补充铁剂并改善饮食。如果否，就没必要吃黑色食物补铁或天天吞铁剂，不然铁质过剩，暗地里伤肝伤心，得不偿失。叶酸和铁两者常常一个缺席，另一个也不够，导致复合型的贫血。补充时也要双管齐下。贫血的人通常医师会同时给予叶酸和铁剂。当我们把这2项营养补足，体内造血工厂原料充足又顺畅，你会发现气色和体力大大提升。那种改变是非常明显的，脸上红润血色回来了，爬楼梯不再心悸冒汗，口腔溃疡好了，人也有精神多了。这就是吃对营养的威力。但切记，如果不缺，它们不会让你变得更有超能力，过量反而可能造成新的问题。所以贫血族群该补，但壮年男性或停经妇女就千万别动不动补铁补叶酸，先检查再说。接下来登场的第4号营养素维生素 B12， 它可以说是 B 群家族里的超级巨星，却也是近年争议最多的营养素之一。维生素 B12 对人体的重要性怎么形容都不为过，它参与 DNA 合成、神经维护和红血球制造。缺了 B12， 刚才提到的叶酸也无法发挥作用，因为叶酸需要 B12 的帮助才能参与造血，所以当 B12 不足时，会出现和叶酸缺乏类似的巨球性贫血。同时 B12 对神经系统的维持更是关键，缺乏 B12 时，神经髓鞘、包覆神经纤维的绝缘层无法正常形成，导致神经逐渐退化损伤。从大脑到周边神经都可能因缺 B12 而出问题，轻则手脚麻木、行走不稳、反应变慢，重则引发周边神经病变，甚至影响脊髓，造成不可逆的瘫痪。另外 B12 缺乏还影响脑部记忆力衰退、专注力下降、情绪低落，甚至出现忧郁症状，都有可能和它有关。所以方医师才会夸张地说，维生素 B12 要是缺乏，全身会坏光光。这话一点不夸张，因为从血液到神经，从消化道到心理状态， B12 摄入的层面非常广。许多老年人走路不稳、糊里糊涂被当成是高龄失智或帕金森前兆，其实只是单纯缺 B12。补充几针之后，老人家又能健步如飞、头脑清醒，这样戏剧性的案例在临床上并不罕见。那么什么人容易缺 B12 呢？
首先是纯素食者，维生素 B12 主要存在于肉、鱼、蛋、奶等动物性食物中，植物几乎不含。如果一个人长期完全不碰蛋奶和肉类，几乎可以肯定体内 B12 会日渐耗竭。现代人讲求饮食伦理与环保，纯素人口增多，他们最需要留意的就是 B12 补充。再者，中老年人也是高危人群，随着年龄增长，我们的胃酸分泌减少，而吸收 B12 需要充足的胃酸和内因子来释放并携带它。很多银发族有慢性胃炎或长期服用制酸剂、胃药，这些都让 B12 吸收变差。还有一类就是糖尿病患或有代谢症候群的人，常年服用2甲双胍、metformin 等药物，这种降血糖药会干扰维生素 B12 的吸收，导致部分患者出现 B12 降低的情况。所以有在吃2甲双胍的朋友，更要定期检查 B12， 以免恶化糖尿病、神经病变。最后，某些肠胃手术或疾病，例如胃切除手术、克隆氏症、小肠吸收不良等，也会导致 B12 缺乏。总之 ，B12 不足的原因多种多样，而症状又千变万化，往往被忽视或误诊。一旦确认缺乏补充， B12 通常可以明显改善症状。补充方式包括口服高剂量 B12 或直接肌肉注射 B12， 每周或每月施打。许多人在补足后，原本的疲倦、麻木、健忘等毛病大幅缓解，仿佛换了一个人。这正是吃对补对的神奇效果。当身体失去的重要元素被归位，健康就会不请自来。然而，维生素 B12 这颗健康的明星，如今却蒙上了一层阴影。刚才我们说的是缺乏时的危害，那么如果摄取过量呢？一般人常想，水溶性的 B 群吃多了不怕，反正小便很贵，排掉就算。但近年一系列研究却发现，血液中维生素 B12 含量异常偏高，和未来罹癌风险增加之间出现了耐人寻味的关联。有一项涵盖将近75万人的超大型研究数据指出，如果一个人血中维生素 B12 浓度高过上限，例如超过每公升1000 pmol 的水平，那么即使扣除已知的补充行为，他在1年内被诊断出癌症的几率也比正常人高出了约 4.7 倍。这是一个极为惊人的相关数据。换句话说，如果100个人各自测量 B12 浓度，结果显示数值特别高的那几位，很可能就是1年内会被查出癌症的那几个。这不是危言耸听，而是流行病学统计所得出的结论。方医师也提到，他们医院药师团队的实际观察中，发现病人体内 B12 浓度超标，例如超过2000这样一个数值的人，后来罹癌的几率远高于一般人，大约高出3倍左右。这些数据无法不让人心惊，原本被我们奉为强身补脑圣品的维他命 B12， 怎会和癌症扯上关系？在这里我们要强调一点，相关性不等于因果性，也就是说，发现 B12 高的人比较容易得癌，并不一定代表 B12 吃太多导致癌症。医学界目前的主流解释是，可能潜藏的癌细胞自己在改变宿主环境，因为癌细胞要快速分裂增殖，它需要大量的 DNA 原料，而 B12 正是制造 DNA 不可或缺的辅助因子之一。有研究推测，某些肿瘤会刺激身体吸收并囤积更多 B12， 或者肿瘤本身释放类似内因子的物质，导致 B12 在血中浓度升高。因此，异常的高 B12 被视为肿瘤的一个警讯，而不是 B12 本身是毒药。然而，另一方面，我们也不得不追问，如果一个人本来没有癌，但他长期让自己体内处于极高 B12 水平，会不会无形中给未来可能出现的癌细胞准备了肥沃土壤？毕竟，癌症的发生是多步骤的，营养过剩是否会推波助澜，目前没有定论，但一些科学家提出了这样的忧虑。就像杂草种子随时可能落在花园里，你当然不想整片土地肥到流油，正好便宜了杂草疯长。同理，我们没必要把自己体内的营养环境弄得特别适合癌细胞扩张。可惜，现实生活中，很多人正不知不觉地把维生素 B12 吃到过量。台湾人对 B 群普遍有迷思，认为它能提神醒脑、抗疲劳，熬夜加班就靠它救命。走进药妆店，各种高剂量 B 群产品琳琅满目，其中 B12 常常是用威克、Muger
计算剂量，一片动辄几十微克到上百微克，而人体每日所需其实仅仅数微克。许多进口保健品更夸张，一颗含量等于每日建议量的100倍、150倍。例如，有些人出国旅行，喜欢狂买日本药妆店的维他命 B12 锭剂。日本产品有些剂量特别高，是用来治疗周边神经痛的处方级强度。一颗小小红色锭片下肚，你可能就摄入了平常食物中半个月才能取得的 B12 量。如果你真有缺乏，这剂量或许治疗作用明显，但若无缺乏，长期服用高剂量 B12 只会让血中浓度一路飙升。很多人每天一颗高单位 B 群，一年下来检查 B12 远远超过正常上限，还浑然不觉。他们可能觉得，哇，指标这么高，是不是代表我很补、很健康？事实恰恰相反，那反而是潜在风险。刚刚我们已说了，异常的高 B12 应该引起警惕。更糟的是，有些早期肿瘤本来或许可以从指标变化中早点被发现，但因为你一直大量补充，让一切看起来很正常，甚至偏高，可能就掩盖了线索。换句话说，无端高 B12 是一个警报，而你狂吃补充剂等于每天自己敲锣打鼓，让警报声变得模糊不清。值得庆幸的是，停止不必要的高剂量 B12 补充后，大多数人的血中浓度会逐渐恢复正常范围。只要还没发生不可逆的变化，这个风险是可以降低的。所以，对于没有明确缺乏症状或医嘱的人，不建议动辄就打 B12 针或吃大剂量补充剂来提神。不少上班族觉得疲倦，就去诊所要求打高压针，通常含有 B 群，短期或许有点用，但长期反复其实不是良策。与其把身体当作 B12 的蓄水池一味灌满，不如先找出你疲倦的真正原因，对症下药。如果经检查真的缺 B12，遵从医嘱补到正常即可。如果不缺，额外的就省下吧。毕竟我们要的是恰如其分的健康，而不是过犹不及的堆砌。谈完了 B12， 我们来看第5号营养素锌。锌可能没有维生素 D、B12 那样常挂在人们嘴边，但它其实和我们的活力、外貌以及男性机能都有莫大关系。有人笑称锌是男人的浪漫元素，因为锌参与男性荷尔蒙与精子制造，缺锌的男性可能性欲降低、精子数减少，甚至影响生育能力。不过，锌的重要性远不止于此，它对免疫系统非常关键。白血球的杀菌能力需要锌作为酵素的辅助，锌不足的人免疫力会变差，伤口愈合也慢。还有一点很实际，头发指甲的健康与锌息息相关。如果你头发稀疏干枯，指甲脆裂，皮肤容易长小红疹，搞不好是缺锌在作祟。锌也影响味觉和食欲。有些长辈觉得东西越来越不好吃，吃不下，其实可能是缺锌导致味蕾迟钝，食不知味。一旦补充适量锌，味觉恢复了，胃口也跟着开了。由此可见，锌在维持我们日常生活品质上举足轻重。那么哪些情况容易导致缺锌呢？首先，不均衡的饮食是主因之一。富含锌的食物包括海鲜，特别是牡蛎被誉为锌含量之王，红肉、坚果和全谷类。现代人若偏好精致饮食，例如白米白面、加工食品，反而容易错失全谷和坚果中附带的锌。素食者在锌的摄取上也要特别注意，因为植物中的植酸会干扰锌吸收。再者，大汗淋漓也会带走锌，例如常做高强度运动、流很多汗的人，或天生体质出汗多，都可能散失较多锌。慢性病如肠炎、肾病患者也常有锌不足的问题。台湾糖尿病患者很多，他们肾脏容易流失锌，再加上饮食控制可能不均衡，因此糖友其实是缺锌高危人群之一。而锌与胰岛素代谢相关，缺锌会让血糖控制更差，免疫力更低，这对糖尿病来说雪上加霜。如果怀疑自己缺锌，可以透过抽血测血氢锌浓度来确认。不过即使不抽血，一些小细节也能当线索。比如你最近头发掉很多，指甲上出现白斑或纵纹，伤口愈合得特别慢，又或者突然觉得食物淡而无味，这些都可能是身体在暗示锌的储备见底了。适当补充锌之后，通常几周内这些现象会改善，人也会觉得精神好了，肌肤光泽度提升，
甚至头发指甲长得比较健康有力。有人戏称补锌是生发秘招和返老还童秘方，虽然夸张，但确实当一个缺锌的人把锌补起来后，整体状态会年轻，有朝气不少。说到这里，是否又有人打算一股脑猛补锌呢？且慢，锌虽好，可过量同样有害。成年人的膳食建议摄取量每天大约是10毫克左右，男性稍高一点点。如果长期摄入超过40毫克，那麻烦可能就来了。锌的危险在于，它会干扰体内另一种必需矿物质赤赤酮。锌和酮在小肠吸收时是竞争关系，你吃太多锌，肠道对酮的吸收就会大幅下降，时间一长可能引发缺酮症。缺酮是什么概念呢？其实和缺 B12 有点像，会造成贫血和神经损伤。有些人不明原因出现贫血兼四肢麻木无力，检查却发现不是缺铁也不是缺 B12， 结果追查是因为过度补锌搞到酮严重不足。这样的案例在国际医学文献上是真实存在的。另外，锌补太多还会抑制免疫，这听起来矛盾，但确实如此。适量锌能增强免疫，可过量锌会让某些免疫细胞功能反而下降，容易感染病菌。还有些人急补锌，导致肠胃不适、恶心呕吐，甚至引发肾脏负担。市面上一些高单位锌锭，一颗就含有50毫克以上，远超日常所需。若每天吃，等于把自己推向锌中毒的边缘。所以补锌千万注意剂量。一般来说，短期适度，每日20到30毫克，补充几周到几个月，可以安全改善缺锌状态。一旦恢复正常，就应该回到均衡饮食，以食补为主，而不是无止境地靠高剂量营养丸吊着。讨论完这5大营养素，维生素 D3、叶酸、铁、维生素 B12、锌，相信大家对吃对和吃错的差别已经有了深刻体会。我们总结一下，缺乏它们，身体会发出种种求救信号，比如疲倦、免疫力差、贫血、神经问题、掉发等等。补充正确，则能解除身体的隐形饥渴，让人焕然一新，预防很多慢性病，甚至给人一种怎么莫名其妙精神变这么好的惊喜感受。但若补错方式，把不该补的补过头，反而可能种下新的疾病因子，严重时比原本的缺乏症更可怕。方医师的结论是，购买保健食品前，不如先去验血，看自己到底缺什么，再来补充。这句话值得所有人谨记。现代医学检验手段非常发达，抽几管血就能测出你体内各种维生素和矿物质的水平。我们应该像给车子保养换油一样，定期检查身体的营养存库，缺的加油添满，够的不要画蛇添足。最后再回到台湾癌症率这个沉重的话题，当然癌症的成因是多元的，保健品滥用只是其中可能的一环。我们并不是说吃维他命吃出了癌症，更多还是整体生活方式的问题。但正因此，我们更要全方位检视自己的生活习惯，抽烟喝酒要少，槟榔最好不碰，油炸烧烤尽量少吃，新鲜蔬果纤维多补充，体重控制在健康范围，规律运动，还有心理上疏解压力。这些老生常谈的事项都是防癌的重要基石。在这些之外，避免过度保健品也是新时代的一课。我们这一代人空前富足，食物选择多样，反而怕营养过剩胜于营养不良。我们买得到世界各地的补品，但必须更聪明地判断自己需要什么，不需要什么。别再被华丽的广告词牵着鼻子走，这个防癌，那个抗老，一天一粒，包你百病不侵。八极世上哪有这种灵丹妙药？与其把身体当试验田猛灌各种药丸，不如回归科学与理性，量身定做属于你自己的健康方案。该补就补，不该补的一颗也别乱吃。或许正是因为许多人误以为靠几瓶保健品就能高枕无忧，反而忽略真正重要的均衡饮食与生活习惯，让该缺的缺，该过剩的过剩，结果癌症还是找上门来。我们不能让养生变成伤身。幸运的是，现在开始改变还来得及。请记住今天这5大营养素，记住吃错比没吃更惨的教训，同时把这观念分享给身边的亲友，特别是那些家中囤积一堆滋补品的长辈们，教他们先去医院验血，不要钱花了，身体却没变好，甚至变坏。当我们掌握了正确的健康之药，
癌症这个阴影也许终有一天不再笼罩台湾。希望未来某年某日，我们谈起最新癌症统计时，可以骄傲地说，台湾终于脱离亚洲第一的宝座了。要达成这目标，我们每个人都责无旁贷。从现在开始，善待自己的身体，缺什么补什么，不缺的不乱吃。我们要做聪明的养生者，而不是盲目的保健品信徒。让营养真正为健康服务，而不是让滥补成为健康杀手。记住，真正的长寿秘诀不在某颗神奇药丸，而是在于平衡、节制和了解自己的身体。愿你我都能掌握这5大营养的智慧之药，远离癌症威胁，迎向更轻盈自在的长寿人生。